4万的宝马760帮粉丝完成100万豪车梦，内饰已经拆空，接下来拆修这个 V12发动机了。这个中冷的大风扇先拆下来。150斤的中冷对于100斤的神将来说相当吃力，好歹还是拆下来了。一块小铁皮，哎呦，这玩意这么重，可见用料相当扎实。进气歧管也拿掉。当拆开电脑盒，真是蛇窝一样的线束，神将只喊头皮发麻。现在就把发动机抬下来，神将只有对着它才会爱心泛滥，才会小心翼翼的百般呵护。这台 V12漏油还是很严重的，毕竟宝马的年限摆在这里，10几年的老油够了。变速箱先拆下来。神将仿佛开启了电动小马达，没多久就整理的差不多了。下面进入主题了，未满18的就不要模仿了，因为需要很专业的技术。好了。老线圈拔出来清理清理。哎呦，看看缸内的情况还挺好。缸内的每个小零件都放在机油保养液中。后视镜里的世界，越来越你这这么多家伙，好了。你转身向北，侧脸开始很美。这个12缸的发动机也拆解完了，用超声波清洗一下，替换一些易损件就可以组装了。内饰翻新也可以同步进行，同时车架部分也要开始做油漆了，给它做个高端大气上档次的颜色。这台七系老 baby 要去做油漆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它会是一个什么样的颜色呢？